詹姆斯一去西部，东部那边就真的心里非常暗淡了。北京时间8月26日消息，据 Hoopshype 报道， NBA 的西墙东弱格局已经形成多年，现在更是到了登峰造极的地步。新赛季全联盟最佳阵容中有 80% 的球员都在西区效力， NBA 东区西区实力不平衡不是一两天了。但是在今年休赛期，这个问题发展到了极限，全联盟最佳阵容三个队球员一共15人，新赛季有12人都在西区效力，只有3人在东区。西区占了联盟最佳阵容的 80%。联盟在上赛季就已经意识到了这个问题，他们对全明星赛进行了补救措施，并改变了比赛的赛程，希望让比赛变得更加精彩。但这不会改变东西区不平衡的现状，也不会改变季后赛的规则。在过去的20年里，西区本来就更强，入选最佳阵容的次数也更多。但是上赛季入选最佳阵容的5个人如今已经全部去西区了。勒布朗詹姆斯换了队，入选上赛季联盟最佳阵容2队的德马尔德罗萨去了西区。上赛季东区最佳阵容3支球队的入选者只有3人将会在新赛季继续留在东区，他们分别是吉安尼斯安特托孔波、乔二伦彼得和维克托奥拉迪波。但从质量上看，明年恩比德、奥拉迪波都不会成长为 MVP 候选人，而字母哥虽然有可能跃升，但他也有很大的空间可提升。现在东区的卡瓦伊莱昂纳德是最有可能崛起的人，他只要在猛龙恢复健康，就有可能成为东区最佳阵容的热门人选，并有可能竞争 MVP。 NBA 最佳阵容三支球队一共15人，其中有10人来自西区，这大概是1998-99赛季以来的平均水平。15人中有9.7人来自西区。1997-98赛季是东区最后一次出产最佳阵容球员多于西区，东区还有一些球员可能在新赛季入选最佳阵容，他们上赛季因为伤病等原因没有入选，比如凯里欧文和戈登海沃德、克里斯塔普斯、波尔津基斯等。可是西区也有不少没有入选的强人，比如克里斯保罗、鲁迪戈伯特等人。东区新赛季固然有本西蒙斯、约翰沃尔、布拉德利比尔、布雷克格里芬，甚至海文勒夫等人可以备选，但西区这样的球星更多。2008-09赛季入选最佳阵容一队的东区球员有3人，比西区多，他们是勒布朗詹姆斯、德威恩韦德和德怀特霍华德。但是除了这3人外，剩下12个最佳阵容球员中只有保罗皮尔斯是东区球员。不管是相对意义上还是绝对意义上，在短期内恐怕西区球员都要占据优势了。